如果没有人反对他们之间的爱情的话，我反对。哎，我反对这场订婚。 严星城，我爱你。不管我们从哪里来，以后会到哪里去，我只知道，在现在这个时刻，我爱你。我知道我掉下海的那一刻。 是你来救了我，所以我也在想，那我又在害怕什么呢？我今天来就是想要告诉你，以后不管我们会一起面对什么样的问题，一起面对什么样的黑暗，我都会一直在你身边。 你现在不能跟我走也没有关系，戴上我给你的戒指，你就是我的人。总有一天我会再回来，把你抢回我的身边来。
是平行线。现在都这么厉害了，都敢去抢婚了。我不只敢抢婚，我还把新郎拐跑了。那如果庄家把你赶出去了呢？我不怕，有你在。那汤林在针对你呢？你会保护我的。万一我不跟你走呢？那我就再去抢第二次、第三次、第四次，反正总有一次你会跟我走的。等一下，所以你不会放弃我，不会不跟我走吧？当然，不会。这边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个地方被某个人咬了，到现在还疼。